尤其这次没有来错，这做得很好。我下一次就一定选现代戏了。你不会的，你不会的，你一定要挑战自己。对，只是现在他们今天晚上就跟50年前 TVB 拍的一样，就是一场戏由头到尾都没有的 NG 的。如果最后的演员说话，他 NG 了就由头再来，错了就要从头开始重来。因为以前的机器没有这么发达嘛，啊，所以他们很厉害。首先聊聊海琪，你演古装的造型就确实跟时装不一样，有点异国风情。但是海琪也是很尽心尽力去把台词啊，把情绪发出来，因为这里行的宫斗剧观众就爱这个疯疯癫癫的一些很狂的狂野的一些演出嘛，反派小周吧。因为我们跑关龙套的人，如果遇到这些小的人物的时候，我们会变得更不聪明的，因为他们都是聪明，你的装扮也是没那么惊艳，你就顺着怎么存怎么来。你的宫女跟别人不一样，没有那么讨喜的感觉的时候，你就往低处。 你觉得他没有那么讨喜？嗯，对呀，啊，他的角色他是比他更坏的。我懂你意思啊，红姐。所以一个蠢人呢，啊，特别那个翻转就是他的厉害。我觉得很多往蠢的方面去表达不行。今天我调教他的是根据宫心计的戏来调教，如果他演了你的那个他都错了，所以我不认同。我当然要表达一些不同意见。没事没事，你表达我解释一下。是如果他演了你那个蠢的那个，就不对，就跟原剧本就有差异了。对对对，所以他的角色很重要的，因为他是出卖他，那就模仿原剧本就好了，就贴上去就一模一样。对不起啊，反驳了你，对不起。小周啊，这在今天的表现呢，我觉得您那个毒啊，这里啊，这个心里的毒啊不够分量，逼出来了已经，哎，不知道跑哪里去了。所以说呢，聆听不用心，慎防意外生。就是心很重要。那今天我们台下有两位监制，有发出红白卡的权利。你们心目中有没有哪位队员是可以拿红白卡的？这种戏难度非常高的，因为证据这种东西，你看我们以前有很多戏曲的戏，香港的粤语片古装那种，其实从粤剧开始，这种传统的国剧里面慢慢演变出来，你不可能走路摇摇晃晃，仪态眼神不是有一个标准。让你演个疯子啊什么那种，可能跟现代有点可以挂钩。你是很努力，你没演过，但是在这个戏里面你只是过关而已，就是改戏。那小周漂漂亮亮，你这个年纪就演这些戏合适的？我觉得还是公平公正，别管我们，真的别管我们。如果以一个戏剧来说，你这个就是排戏的水平嘛，很老实说，你不能拿来真正在一个电视剧来播出的，不可能的。在专业上你认为达标吗？还可以嘛，新人是比我好得多了。对，现在意思有些电视剧里面的水平你们是算达标的，某些，但我们不能比烂嘛，对不对？你要去比他原来那个戏啊，那你有超越原来那个戏吗？没有。我还没看过，我不是完全没看了，因为我妈妈每一集都看的，我都陪着她看的，所以我直接说了，就是在你们两位，真不好意思啊，在现在这个，如果在画面上以一个专业的水平来讲是不行的。我后面我觉得应该很多机会，希望你如果再有古装的时候，那你可能要针对他古装的有一些前辈在这个地方要问他们的很多东西要学。其实说实在的，你说我要不要拉票了，从刚才彩排看到他们刚才演出，实在是比刚才好太多了。所以如果你问我有没有比前人演的好，没有。
我觉得是只给了一个机会他吸收 OK， 所以对我来说赢输无所谓，尽了力就好了。我想给那个白可凯奇，对，我鼓励他这个造型跟他的没碰过的领域，我想鼓励你一下哈。谢谢你。哎，真是好痛苦的令我。小周真的是要消化每一个人给你的意见，你自己去评估以后你的判断，你的演出这个是好事，因为我觉得这个时刻你应该是值得去消化的哈。好的，一定会。海琪，你多年跟那个谁谢谢曼学，他真的技巧非常好，要古装一定要有技巧。没事，我们下一轮加油。我觉得是意料之中，就可能这也不是我那么擅长的一个戏的类型，我觉得我尝试过了之后我大概知道是什么样的情况，我觉得这个经验会更加的宝贵一点。德妃娘娘便为服毒，奴婢出丑为虐。你这个是 DV 吗？不是哦，我这是三星 Z Flip 4手机，可以拿在手里像 DV 一样拍摄。哎，你演的有进步，很棒。哎，那你把这个视频传给我一下吧。好，收到了。我来对比一下原版，看一下这哪个地方需要改进一下。我这里台词卡顿了一下，我要用这个 S Pen 记录下来。哇，这个手机还能这样操作啊？嗯，大屏就是好，三星 Z Fold 4可以三屏多任务处理，让效率翻倍。太棒了。本次翻拍的作品《九八版鹿鼎记》，在金庸十几部作品中，《鹿鼎记》是他的收山之作，而《九八版鹿鼎记》更是在众多翻拍的作品中被誉为唯一一部改编的剧情比原著还精彩的金庸武侠剧。本次参与助演的前辈一员是车保罗，接受考验的一员是许魏洲、何宇。车老师是香港人？香港的。你挑了做这个，这个也是一个经典。那在这个对白上，你感觉一下。等会儿看一下剧本。臣韦小宝拜见皇上，限你们一刻钟之内投降。那我呢就做女孩子了。小宝，我也想吃，山路也要做个饱死鬼才好吗？哎，小宝，皇帝哥哥，哎，小宝，哎，别打，出来吧。车保罗老师，他其实也是《鹿鼎记》原著亲身经历过的演员嘛，所以他肯定也是非常非常有经验，他也很乐于去指导我们，我告诉你，哎，怎么样。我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你这个不贵王八的。哎，对，他那个德性刚刚是我要的东西，我打你就打你了。你刚刚也把你的感觉做了出来，是好的，好事啊。镜头里头他就是小惠子，因为他们两个是兄弟，那种感觉呢是两个人的戏，很特别的。新一代的演员呢，其实我愿意跟他们分享，因为你是用心去做的话呢，出来的东西是最好的。来，哎，赶紧。二导，你好，我请到导演过来。导演坐。今天晚上这个词儿，这个要先捋嘛。对。但是其实你们要把自己的人家的词儿要记得。嗯。现在有几个角色？韦小宝，然后康熙，然后他的四个老婆。那他四位老婆今天？不来，应该是不在。你什么时候去请他们呢？去找啊，他要背词儿，后面整个时间都不够了。今晚，他们也不知道什么戏是吧？嗯，那你带着剧本去，要找几位演员带几份。嗯。哎，我去找我的双儿。双儿在哪儿呢？他们在干嘛呀？我想拍。先让人拍吧，回吧。三顾茅庐，刘备啊。
快！帮个忙好不好？那你喜欢哪个？能不能串一下？你喜欢的你先忙吧。排练了，你再多找找吧啊。好。那你俩能演个韦小宝的媳妇吗？我可不行了。一人一句，一人一句。怎么，周老师？我脑袋要炸了。就是真的没有想到最后变成这样，就是挺落寞的吧。咱快速对一下来。我再就是词儿对一下吧。现在该叫你韦小宝，还是叫你韦香主了？朕独自避开旁人进来，就想问到底怎么想了。皇上，小鬼子是被这些老顽固弄得身为人。Hello, 你好。英子，哎，你都找齐了。鹿鼎记是我